澳大利亚网球公开赛将在1月16日进入第三比赛日，男女单打继续首轮的争夺，共六位中国选手出场，郑钦文、商俊成、王希雨均亮相。大种子方面，夺冠热门阿尔卡拉斯、世界第一斯瓦泰克出战。以下是第三比赛日看点，北京时间起亚球场第四场，预计13:30，郑钦文 vs 克鲁格尔。刚刚刷新个人最高排名的中国一姐郑钦文以12号种子出战本届澳网，这是湖北姑娘第三次参加澳网正赛，过去两年她均止步于第二轮。去年美网开始，郑钦文取得长足进步，先是在纽约杀入第一个大满贯八强，随后拿下郑州500赛冠军与珠海小年终亚军，也让球迷对她新赛季的表现充满期待。两周前，郑钦文代表中国队参加了联合杯的比赛，在三场单打比赛中取得2胜1负，状态不俗。本场是双方的首次对话，1573球场第三场，预计11:30，商俊成 vs 麦克唐纳德。18岁的商俊成本届澳网凭借外卡参赛，去年他在这里从资格赛突围一路杀入正赛第二轮，成为第一位在澳网赢下男单正赛的中国大陆球员。今年年初，商俊成展现出良好的竞技手感，香港赛他首次打进巡回赛四强，并在与最终冠军卢布列夫的较量中拿下一盘。麦克唐纳德开年状态低迷，香港与阿德莱德两战难求一胜，两位球员去年在珠海赛首轮有过交手，麦克唐纳德三盘获胜。三号场第二场，预计10:00，王希雨 vs 纳瓦罗。王希雨迎来第三次澳网正赛之旅，两年前他在墨尔本拿到生涯大满贯正赛首胜，去年则是止步首轮。上赛季末，王希雨在广州拿到巡回赛首冠，完成职业生涯重大突破。他本轮的对手是近来状态出色的27号种子美国选手纳瓦罗，后者刚刚在霍巴特拿下巡回赛首冠，同时也刷新最高排名，首进前30，双方暂无交手记录。7号场第二场，预计10:00，朱琳 vs 多丁。时隔一年，朱琳重回福地墨尔本，去年他在这里大爆发，首次挺进大满贯16强，最终惜败于两届赛会冠军阿扎伦卡。澳网热身赛朱琳取得3胜2负，此外他的团队新加入一位成员，那就是与张帅合作多年的资深教练刘硕。多丁目前世界排名第95位，两人此前没有过交手。7号场第三场，预计11:30，袁月 vs 博尔特。袁月第二次出战澳网女单正赛，去年她在这里止步首轮，澳网热身赛中她状态上佳，在霍巴特杀入四强，负于最终冠军纳瓦罗。英国女将博尔特今年在联合杯小组赛中以2-1战胜佩古拉，生涯首次击败世界前五球员，这是博尔特第四次出战澳网正赛，此前最好成绩是2019年打进第二轮。13号场第三场，预计12:00，王亚凡 vs 科斯蒂亚。阑尾炎术后回归的王亚凡还未找到最佳状态，新赛季单打仅取得1胜2负，此前四次参加澳网正赛他于2019年打进第二轮。科斯蒂亚开年同样状况不佳，布里斯班与阿德莱德遭遇0胜2负，双方交手记录1-1。罗德拉沃尔球场9:00，斯瓦泰克 vs 肯宁不早于11:00，鲁内 vs 西冈良人不早于16:00，莱巴金娜 vs 卡普利斯科娃随后，加斯奎特 vs 阿尔卡拉斯。玛格丽特考特球场9:00，鲁德 vs 拉莫斯随后，吉奥尔吉 vs 阿扎伦卡不早于16:00，兹维列夫 vs 科普费尔随后，马里诺 vs 佩古拉。约翰凯恩球场8:00，斯蒂芬斯 vs 盖德基随后，迪米特洛夫 vs 福索维奇不早于13:00，奥弗纳尔 vs 科基纳基斯不早于16:00，马尔蒂奇 vs 汤姆贾诺维奇。